这年头找不到女朋友，千万不能怪别人。你看这位大哥在网吧上网都能找到女朋友陪，还是多找找自己的原因吧。多年前我也有一个陪我上网的女朋友，时间久了之后就只有电脑陪我了。小兄弟，别羡慕我，只要你也拥有了车，你也能载着女孩出去兜风，那我们就先走了，下次再聊。我也想要很多很多的朋友，请问20几岁的我现在买自行车还来得及吗？我立誓好好上班赚钱换车，所以我每天都加班。今天不知道为什么感觉办公室格外的热，空调明明打开了呀。我想调一下温度和风量，结果发现根本就没有反应，该不会是坏了吧？没想到我揭开了办公室的惊天大秘密，如果我泄露出去了，老板应该会开除我吧？老板居然用一张纸来欺骗我们，为了维护我们自己的权益，我决定以后都用抖腿来取暖。不好好赚钱，我连一只猫都快养不活了。我家猫咪隔3差5就要去野外露营，顺便搞个烧烤。我发现我赚钱全部都用来提高宠物的生活品质了。偶尔哪个月工资发晚了，我家猫咪就会跑到我这里来装死，应该是想告诉我，再不给它喂吃的，就立马要失去本宝宝了。猫咪，你再逼我，我就只好跟你一起殉情了。这种软弱的方式我是不会做的，只要你不给我吃的，我就不让你出门，看谁斗得过谁。做奴婢好难呀，陛下，你能不能体谅一下我呀？主子，我是你的乖乖猫，你看1天没喂我了，我也没有催过你。现在我给你表演卖萌怎么样？喜欢吗？想看吗？但是我肚子有点饿，如果你还想看，请充值小鱼干。现在连好吃的都开始讲究营销策略了，我真是落伍了呀。